学三七四看亚洲，亚洲我们可以按照它的位置可以分为几个亚，最上面那个是北亚，就是西伯利亚，西伯利亚那很冷，有没有？西伯利亚如果说观光景点 没有几个，那就是沿着这个有一个叫西伯利亚铁路的沿线，有没有？好，所以最主要北亚俄罗斯，然后后面只有讲一点点的内容。东北亚是讲日本跟韩国，日本跟韩国 OK。 然后东南亚是讲中南半岛有五个国家，越辽柬泰缅，越南辽国柬埔寨，泰国缅甸，南洋群岛有六国，马新印东汶汶飞，好，马来西亚、新加坡、印尼、东帝汶、汶莱、菲律宾。这个部分考的比较多，所以在三七四它第一个部分就从东南亚开始讲。南亚讲到孟印巴基马斯尼布、孟加拉、印度、巴基斯坦、孟印巴基马尔蒂夫同学，珊瑚礁岛，有没有？斯里兰卡，好，尼泊尔、不丹、尼泊尔、释迦牟尼出生地，有没有？好，尼泊尔、不丹，好，世外桃源。然后再来是西亚，阿伊克萨尔贡阿玛叶门利须耶图，西亚也有一些题目。哦，最近那个导游领队的题目考宗教的题目还蛮多的，例如说像是耶路撒冷，有没有？耶回犹三教的圣地。好，例如说他们伊拉克他是信什么教？伊斯兰教什么派的？像这样子的。中亚，好，哈吉塔图，哈萨克、吉尔吉斯、塔吉克、土库曼、乌兹别克，有没有？好 ，OK。然后他是从东南亚开始介绍起，所以各位同学，三七四这边，好，你先看这边，东南亚，就是把这张图把它放大。中南半岛包含这个，这叫做越南。有越南有什么考题？汉化最深的。好，越辽柬、柬埔寨、泰国、缅甸、中南半岛五国。可是这中南半岛五国当中，越辽柬泰缅越汉化最深，受到中国儒家文化的影响。好，那大家猜看看哈，辽国、柬埔寨、泰国、缅甸，哪一个不靠海？看图一看就知道，辽国内陆国。好，它没有靠海吧，它在内陆，然后又叫大象共和国。哎，应该讲说大象比较多的国家，用大象来那个用柚木嘛，好，大象来搬运柚木。柬埔寨共产国家，对，又受到印度文化的影响。好，印度文化的影响，同学听过吴哥窟，柬埔寨的国旗就是吴哥窟。好，再来是泰国，泰国题目很多哦。第一个在中间，殖民时期这三国被法国殖民，
这国被英国殖民，泰国没有被殖民到，泰国叫缓冲国，位置，因为它位置好，所以这边法国，这边英国，这边被殖民，所以泰国叫缓冲国。好，第二个问题，各位同学都知道，泰国全世界它这个地方人妖最多的，槟榔最多的，还稻米，稻米是产在这，有一个同学听过曼谷，曼谷水上人家有一个名称东方威尼斯，有听过东方威尼斯。曼谷这里还有，哎，抱歉，泰国这里还有一个，这个它的珍珠普吉岛，普吉岛，缅甸五个国家面积最大的，面积最大的，它更有一点特色。刚才讲都是考过的题目，月寮、柬、泰、缅、寮国、内陆国。柬埔寨世界七大奇景吴哥窟，东南亚最大湖，中南半岛最大湖洞里湖，然后泰国缓冲国，又叫微笑的国度，好，缓冲国。好，再来，世界米仓，好，世界米仓，后面有这个题目，就是泰国它的稻米产量很多，但是没有中国多，但是中国就不够吃，那泰国还剩很多外销，外销第一名世界米仓，米仓指外销，好，外销可以。缅甸面积最大，中南半岛，面积最大，的国家。好，先从大的给同学介绍一下，南洋群岛，这个，这叫做马来半岛，马来西亚它包含马来半岛、沙巴、沙劳越群岛的部分，有没有？那这个叫做婆罗洲，里面还有一个叫汶莱。马来西亚、马来半岛跟婆罗洲中间有一个东方直布罗陀，它叫新加坡，十字路口国，好，十字路口国，然后好，四小龙，亚洲四小龙。那你看下面这个苏门答腊，这个叫做爪哇，然后这个叫做巴厘岛，巴厘岛再过来一点点，这有一个东帝汶。那这些印度尼西亚、印尼，它有一个小小的题目，世界岛屿数量最多的国家，17000多个岛屿，世界伊斯兰教徒人数最多的国家，它全国有2.4亿左右，然后有2.2亿伊斯兰教徒，伊斯兰教徒非常的多，岛屿数量第一名，伊斯兰教徒数量第一名，所以印度尼西亚。好，然后再过来有一个叫东帝汶，东帝汶天主教的，好，菲律宾在这里，哎，同学听过长滩岛，有没有？
东方国家的西方国家。为什么这样子讲？哎，因为他先被西班牙殖民，后被美国殖民。北部天主教，南部新伊斯兰教，宗教问题可能要注意。北天南回，北部天主教，南部伊斯兰教。好，来，所以南洋群岛。第一个，马来，马来西亚。哎，对了，它是什么教？对，新加坡十字路口国，又叫做四小龙，亚洲四小龙，台港新韩。好，再来汶莱，国民所得高，所得高 ，GDP 高，因为石油，因为石油。GDP 是国内生产毛额嘛？好，再来印尼，及伊斯兰教徒。接世界第一，好，东帝汶，
好，来哦，我们同学先看374，先看课文。好，他这边讲到了范围，中南半岛、越南、寮国、柬埔寨、泰国、缅甸五国，只有寮国内陆国它不靠海。好，各位有看到这个？好，然后呢，最主要这五个国家当中，你可能要注意，你有没有发现我这图这样画，越南、寮国、柬埔寨、泰国、缅甸，上面是中国呢，对不对？那就是说泰国它不是中国的邻国，泰国跟中国没有相邻啊，泰国跟中国没有接在一起，所以这个题目各位同学在看的时候稍微注意，你就可以直接写在课本上面，泰国它是反中国，但是它跟中国不是邻国。好，它跟中国不是邻国。请看南洋群岛，包含马来西亚、印尼、菲律宾、汶莱、新加坡、东帝汶，这有六个国家。第一个就是它下面讲到，下面讲到的每一个单元，第一个一定是从地形开始，再是气候、水文、宗教、农业、工业，其他。这其他包含像泰国，它叫泼水节，新年泼水节。各位同学，4月13号。有没有4月13号以前它是干季，过了4月13号以后就开始下雨，这是跟节气、跟农耕、跟习俗有关，定4月13号为泼水节，泼水庆祝一下。各位同学，这个应该都听过了，所以这个我们就把它放在其他这边，好不好？所以这是一个，就是一个公式，你只要掌控这些公式来讲的话，越前面哈，它题目会比较多一点。好，来，那我们先看，我会写泰国什么？那这个好，来，那个你看自然环境，由北而南，它是由大的越来越小，因为最下面是因为板块碰撞把它挤碎掉了，所以在全世界只要是板块碰撞带，火山、地震、岛屿碎，包含日本4000个岛屿，印尼17000多个岛屿。所以同时有火山、地震、岛屿破碎，然后岛屿有很多，所以这等于说你看到全世界都是长这样，就是有板块碰撞带。所以你看哈，大岛变半岛，半岛大陆变半岛，半岛变大岛，大岛变小岛，那终成为星罗棋布一片岛海。但是题目有这样子的叙述，大部分只会出现在中南半岛这一块，大陆变半岛，半岛变大岛，大岛变小岛，这样子的叙述方式。好，请看下面地形。第一个，中南半岛的西边，它有一个帕特开山、亚拉干山，然后向南入海到安达曼、尼古巴群岛。好，它的意思是说这边啊，西边嘛，帕特开。好，你看这边，他这边写帕特开、亚拉干、安达曼、尼古巴，好像这样子。然后再来，中间有一座山，这座山是从这边一直延伸下来的，这边叫做太平洋。好，这边叫太平洋。好，这边有一个叫做，这边叫印度洋。所以太平洋跟印度洋中间有一座分界，可我希望同学记是怎么记会比较方便。这分界考的还蛮多的哦，就太平洋、印度洋这里也有一个控制太平洋跟印度洋，这个叫做新加坡。马来半岛右边、左边还有一个海峡连接太平洋、印度洋，它就叫做马六甲海峡。所以你要说这两个的界山的话，干脆来，你这边擦掉了哦。
再来是新加坡，右边是太平洋，左边是印度洋，好吧？好，然后再来一个马六甲。好，马六甲。好，所以各位同学，这边第二点，它这有一个蓝色的，他念他翁山，延伸到马来半岛、太平洋、印度洋的分界山。好，其他后面我们会帮同学整理，例如联络太平洋跟印度洋的，然后太平洋、大西洋的，然后再过来就是什么印度洋啊、大西洋的，然后最后会整理。好，最后会整理。来，再来哦。那第三，中南半岛最东边有一座安南山脉，然后南洋群岛外侧的湖状的高山有马来湖跟菲律宾湖，马来湖、菲律宾湖都在这个地方哦。马来湖、菲律宾湖，这叫岛湖嘛？这两个字，所以它就。湖有没有？好，岛湖好。OK， 来，那我们各位同学，请看水文的部分。事实上，我讲真的，水文哈，只有两条河是最重要的。最重要就是你抓湄公河跟昭披耶河。为什么抓湄公河跟昭披耶河？这两条河在考题的几率比较高，因为湄公河它流经中南半岛五个国家全部流过了，而且中共在湄公河上游，湄公河它在中共境内，它不叫湄公河，叫澜沧江，建了很多的水库啊，好，最起码就有几十个水库啊，然后呢，中南半岛它就没有水了，所以水权的纠纷也是这条河，所以湄公河它。考的几率比较高，所以同学请做记号。它大概流的，大概是从这个地方这样，好这样子，湄公河。好，然后这里泰国还有一条河，这条河就叫昭披耶河。那，所以曼谷它就是在昭披耶河三角洲，所以曼谷它有点类似水都、水上人家，所以叫东方威尼斯。各位有听过中国有一个威尼斯，它是在苏州，你有听过河多湖多船多桥多，那这个叫做东方威尼斯，全世界威尼斯是在意大利波河出口那个地方，它就叫威尼斯，叫水都。各位有听过，那北欧有一个威尼斯，斯德哥尔摩，有听过，那是瑞典的首都，所以瑞典不是有很多的冰石湖吗？各位有听过吗？所以按照这样子来讲的话，这条河就配这个都市昭披耶河。昭披耶河，因为篇幅的关系，我就写两个字昭披。那我这就写湄公。好，所以湄公河比较重要，经过五个国家，然后呢，最主要水权的纠纷呢，这条河很重要。然后昭披耶河。最主要水上人家，然后还有这个地方三角洲它产稻米啊，世界米仓，这里啊，